二三题，来，请看二三题。他说如图所示，小英家住在 J 这个点，好，你把它打星号 J。然后呢，他从家里面出发，然后呢，沿着这个 J K L M 逆时针开始跑。那么他说，请问你下列何图可以代表他家的位置跟他，哎，他所在的位置跟他家的直线距离？注意哦，关键这四个字叫直线距离。你知道吗 ？J K L M 哪边是离他家最远的？你知道吗 ？L L 最远，为什么？因为在这边这几个点的话，这个距离就是这一段，对不对？拿到这边的时候呢，距离变这样子嘛。所以最远的一定是谁？最远一定是这个地方 L 最远。接下来呢，又开始变近了，对不对？听懂我意思吗？所以它的距离呢，一定是由怎样，由近的变远，再变近的，对不对？所以 A 呢，直接不可能，删掉。C 呢？怎么可能近又远又近，对不对？这个也删掉，对。D 呢 ？E 呢？是不是也不可能？所以单只有选 B 跟 D， 对不对？那你觉得选 B 还是选 D？ 当然是 D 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这然后可能中间还有一段是什么一样的，对，不可能。到 L 那段。对，所以他应该选 D 才对，这样会吗？所以看其实没那么难的、啊、吼。